来自日本超大规模的夏日祭典演唱会，今年迎接第13年了。他们第一次进军海外，第一站选的就是台湾，而且除了有艺人歌舞魅力之外，还有日本的名模走秀，五个小时演出无冷场。自动来台的日本男团放浪新世代，动感歌舞为夏日祭典揭开序幕。性感歌姬幸田来未诚意十足，不只是演出精彩，还用中文和台下歌迷交流。我是幸田来未，开心吗？在台湾拥有大批死忠粉丝的 Wins 一出场，魅力果真不同凡响。90年代天团 TRF 暌违17年二度来台，一首百万金曲代表作再掀全场高潮。音乐演出更结合时尚元素，日本混血名模藤井莉娜以女神气势带领大批日系 model 走秀。长达五个小时的演出，多组艺人轮番上阵，就像一场超豪华的娱乐嘉年华。过去13年在日本累积动员400万人，今年首度进军海外。难得机会吸引4000人前来朝圣，要让 J-POP 魅力跨越国界征服海外。记者刘润颖报道。